何先生，你这回订的货怎么跟重庆以往需要的不一样？反倒更像是北边需要的货。都是订货，谁来用，用在哪里，对你来说没有任何的区别。可你也知道，葡萄牙政府一直是坚决反共的。你别忘了，在澳门，我们有一个共同的敌人，就是日本人。我发现，不管每次遇到什么问题，何先生总是能用最简单的道理说服我。好啊，我反正只负责给恒丰宇供货，其他的我一概不问。谢谢。那这批货什么时候能集齐？有很大一部分我手头就有，至于其他的，给我半个月的时间。好，那我们一言为定。没问题，一言为定。Sou eu. O que disseste? Que motivo? Que raio de passe? Certo, vou tratar disso imediatamente. 出什么事了吗？我公司的一批货在拱北通关的时候被日军给扣了，理由居然是没有泽机关开具的狗屁通行证。泽机关？什么时候通关还需要他们的通行证了Diretor Lobo! Calma. Que diabos está a acontecer? Por que minha mercadoria foi perdida em Portas do Cerco? E agora, por favor, explica-me. O que é esse passe da agência só? Senhor Rodrigo, não é só sua. Desde as primeiras horas desta madrugada, todos os navios e cargas portugueses com destino a Cantão, Hong Kong, por terra ou mar, foram bloqueados pelos japoneses. O pretexto é mesmo. É necessário apresentar passes emitidos pela agência só para liberar qualquer coisa. Com que direito? Com qual direito? Isso é claramente uma retaliação pelo governo ter recusado as condições dele. Diretor Lobo, os japoneses só querem proibir atividades anti-japonesas dos chineses em Macau. O que os portugueses têm a ver com isso? O governo não pode sacrificar os nossos interesses por eles. Exatamente. Como sobrevivemos? Eu compreendo as preocupações de todos. Já estou a contactar a parte japonesa o mais rapidamente possível para negociar e tentar devolver a mercadoria no menor tempo possível. Fiquem tranquilos, pois certamente darei uma resposta a todos. Faça isso o mais rápido possível. 破的事纯属误会。上次日普联席会议，贵方不是指责反正明明获得了联合起诉权，确保走私枪决的责任推给澳门政府吗？既然如此，司令部也不想诿过于人，所以才下达了严令，开展一次查禁走私行动而已。你该查走私呢就查走私，可为什么把澳门铺商的货全扣了？难道所有的铺商都是走私犯吗？是不是总要核查过才知道吧？老百就讲放心，司令部已将核查工作交给了我子机关，只要核查确认不是走私，所有商船货物一定完璧归赵，保证放心。这还差不多。那核查需要多长时间呢？这个嘛，短则10天半个月，长则1年半载。总之澳门的防御活动什么时候平息，我统筹出来，一定第一时间迅速核查，确保澳门葡商的合法利益。 1年半载，葡商被扣的货大部分都是生活物资，1、2个月就霉烂变质了。你核查完了，我卖给谁去？泽大佐，你可别忘了，咱们葡日两国可签订了正式的商约，你这属于赤裸裸的违约行为。我只是在流行公务，说一件道一万，澳门是葡萄牙的澳门。 大日本帝国也始终希望与澳门葡人保持良好的合作关系。只有贵政府与澳门葡人，要不要为了那些不想干的人合适？
偏偏跟自己过不去，就看你们的选择了。茶喝的有点多了，不好意思，失陪一下。哟。让我给葡萄牙鬼佬运货，他们想得美。三爷，过去澳门几次陷入绝境，无论是运粮、港币战，还是偷运英钞纸，大豪帮都是仗义相助，从来没说过半个不字。为什么这次就不行了呢？救澳门啊，是跟你们合作，是替自己兄弟还有澳门的中国人办事。这些鬼佬算什么东西啊？我凭什么帮他们？我知道。政府和葡商对您和大豪帮是有一些不公正，哎，那叫有些不公正。哎呦，这么多年来啊，他们把我们大豪帮啊定为海匪走私犯，他们缉拿过我们多少船，通缉了多少人，在他的苦窑里又关过我多少弟兄。可那毕竟都是过去的事了。好，我们不论过去，就讲眼下。他们跟那个日本仔签了那个什么7项合约，废了木帆船，剩下的那个电扒机船啊，也全都得在这个港务局啊注册之后才能航行。这个你知道吧？知道。我大豪帮啊，80%以上都是木帆船，这么一来啊，就断了我大半的活路，剩下2成的电机船啊。我也总得跑一些正规航运，替弟兄们赚一些干净钱吧。我把注册申请啊递到港务局，你猜结果怎么样？结果没通过。何止没通过？这个罗德里啊，仗着自己是葡商的头头，港务局的总监督，说这个什么注册船只的名额太少，日本人给的太少，留给他们这个葡商都不够，还说我们这一群走私犯，晚上偷偷摸摸跑几趟就行了，还来占什么这个正规船儿？他真这么说？就是这么说，连正眼都没有瞧我。这个罗德里呀，偶像啊，这还是我们一起拼死拼活替澳门运来了救命之粮之后的事啊。这个罗德里呀，哎，端起碗吃老子的饭，放下筷子就摆他仆人大老爷的谱，逼得我们啊大豪帮没有活路。现在他的货被日本人给扣了，倒想要我救他，对不起，办不到，门都没有。三爷，这件事确实是罗德里做的不地道，但当下是特殊时期，我们共同的敌人是日本人，大家合作组建地下物资运输线，不单单是为了帮助葡商脱困，更是为了支持国内抗战大局的需要。大豪帮向来忠义当先，三爷您更是心胸如海，我相信，为国为民，您一定会大人不计小人过的。要是我咽不下这口气呢？那不然这样，豪海俱乐部在港务局注册船只的数量，我再向罗德里帮您争取争取。您原先申请了几条？5条，不过现在5条可不行啊，我要翻倍，少1条都不行。行，我帮您争取，这行了吧？这还不够。您还要什么？我要罗德里啊亲自向我黄山河倒茶赔罪。三爷，这就不必了吧？和尚，是这个罗德里啊，瞧不起我大豪帮在先，难道他不该向老子倒茶赔罪？要是他不干啊，葡商的货，我大豪帮也没有办法帮他运。
大豪帮和共产党的游击队，难道你真有办法搞定这2尊大神，以后帮我们蒲商运货？那就要看明天的投票，您能不能稳住蒲商了。要是真的能一劳永逸解决澳门的货运，从此不再被日本人卡着脖子做事，我保证，蒲商那边投票不会出什么问题的。只不过政务会议中，蒲商的比例才不到1半，政府才是主角。光靠我一个人，这力量恐怕远远不够。这个你放心，我已经约了骆柏局长，跟您谈完了之后，我就去八重天。澳门的贸易要是保不住的话，骆柏这个经济局副局长也就别想干了。你找他就对了。既然大豪帮肯帮澳门蒲商这么大一个忙，你这边是不是也应该有点什么表示啊？不过现在5条可不行啊，我要翻倍，少1条都不行。什么10条注册船额？他可真会狮子大开口。够划得来了，人家可是帮着全澳门的蒲商解决了最大的难题啊！上次船只注册的那件事情呢，我也确实把黄三河卡得太狠。这样吧，我自己的公司给他们让3条船的名额出来，剩下的我只能再找其他的蒲商去想想办法，这总可以了吧？那就这么定了，剩下的事情也就小事一桩了。还有什么？既然你们双方要结盟，那总要跟黄三爷见个面吧，当面敲定，各不反悔。到时候我带着三爷登门，你呢，过去有什么对不住人家的地方，你就倒杯茶，说些好话。贺先生，你这是让我像到黄三河倒茶赔罪是不是？怎么，不应该吗？他一个走私帮会的头子，我可是……你可是前澳门总督之子，让你倒茶认错，怎么可能呢？是这样吗？好，那今天就当做我从来没来过，你们蒲商自己的事情，自己解决吧。哎，等等，着什么急呀？有话慢慢说，先坐。罗德里先生，正是你口中的海匪，在澳门陷入绝境的时候，为澳门送来了粮食；在港币战，整个澳门的营业岌岌可危的时候，他们倾注了所有，扛住了战局。发行新钞的特种印钞纸，也是他们拼上了性命运回了澳门的。你们受他们的恩，现在凭什么高高在上，又看不起人家了？好吧，这杯茶我给他倒，可以了吧，贤哥？到时候说话记得客气一点。如果觉得自己亏了，我给你倒茶，倒10000杯都行。胡说！你看，后面有日本人的缉私船。弟兄们，走前面的岛礁，咱们的船小，穿过去，小日本就追不上咱们了。祖叔，又坐上了！该死的捕鬼！转向！快转向！转向！快转向！转向！转向！贤哥，等一等。刚刚收到个消息，出了个事。您说。阿叔，怎么了？三哥，我们的船被抢了，其他的弟兄都没了。妈的，谁干的？日不联合缉私队开的枪，还有罗德里的商船，帮他们拦了路。罗德里的商船。有艘船回澳门，赶巧不巧，刚好碰上了港务局缉私队，
在追一条大豪帮的货运走私船。祭祀艇上有日本监督，非要我的商船配合他们拦截一下那艘走私船。船长没办法，只好拦了一下航道。不过船长说他们船小速度快，我想他们应该能够逃得掉。好了就好。我现在担心的是黄三河那边会有什么误会，以为我故意跟他们大豪帮为难。所以追出来，拜托你帮我带句话，跟他们道个歉，解释一下就行。知道了。这样，我现在去找三爷，把话带到。好，那就拜托了。三爷去了横青岛啊，那霞少呢？傍晚的时候，三爷飞鸽传讯，叫霞少也赶过去了，说是有急事儿。知道是什么事儿吗？不知道。怎么就这么巧？飞仔，我有急事，必须要见到三爷，能不能麻烦你派一条船，我找个人去一趟？行，我这就去安排，1个小时之内出发，半夜应该就能到。好，好。